灵感不再只是想想，具现化你的设计。我们提供设计阶段的测试样品 Mockup 的制作服务，投入生产前的首件原型 Prototype 的制作服务，量产流程中制具的制作服务。讲求低价竞争的生产代工 OEM 模式已过去，发展工业设计能力，走向设计代工 ODM 和自有品牌 OBM 是展望未来的趋势。用心、专业，期待与您的合作。奇威技研有限公司将与您一起迈向成功的路上。这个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不要忘记帮我按赞、留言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下次会更努力制作，期待您再次观看。